儿童染疫，我们是日本的10倍，韩国的8倍。国内疫情持续延烧，其中又以儿童染疫最受关注。艺人呼彦君25号在脸书发文，分享自己和医护朋友2张对话截图。对方表示，主任都快垮了，他4月5号起到现在都没有休息，天天都在病房救人，小孩越来越惨。他说他行医以来最惨的日子，看到这么多孩子就这样走了。他一直叫我不要给小孩出门。之后，这名医护人员打电话给郭彦君。诉苦边说边掉泪，然后郭彦君就被出征了。没错，郭彦君这篇发文有不少网友转发，就有人发现这句“他行医以来最惨的日子，看到这么多孩子就这样走了，好像有点怪怪的。”因为截至26号，指挥中心公布的儿童死亡共7例，16名重症病例。希望郭彦君说明是哪家医院，否则就是造谣。不晓得他的定义多少叫很多。就连前议员王浩宇也表示，我对如此严重的状况非常重视，已经主动整理相关资料提报给 CDC， 希望指挥中心能尽速查出是哪所医院，提供该医院必要协助与资源。那我想担心是可以体会的。经过一天各方反串出征洗礼之后，郭彦君将这么多孩子就这样走了发文直接右键删除，再发一篇澄清文，帮各位解录重点，就是这句话是朋友转达，不是朋友说的啦。至于所谓的很多，郭彦君表示，这是指挥中心公布的数字，也就是7例，没有单指哪间医院，没有单指哪个单位。私下对话造成很多人恐慌，被解读成好像隐匿数字的误会，真的很抱歉。他也提到，发文初衷是希望大家一起爱护医护人员、防疫人员以及防疫中心，因为不希望文章遭到解读，所以整篇文都删除了。什么？虽然文章下架，人也道歉了，但网友不领情，继续反串攻击，让郭彦君心情大受影响。当然担心啦，就这么一个女儿，那总是现在确诊的这个案例都很危险。其实前阵子马里奥就因3岁女儿确诊高烧不退，让他急到在网络上发文，希望女儿可以撑过去，所幸目前已经康复。我看到他这样，我也没办法帮他受罪啊，所以大家都是为人父母嘛，对啊，这个是很紧张啦，因为有案例有儿童死亡，所以就是大家会担心，一定会担心的啦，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防疫，真的要特别小心。娱乐动新闻报道。